在这条湍急的河流里翻了船，场面一度十分惊险。而他们乘坐的这艘看起来弱不禁风的充气筏，正是今天的主角，一艘来自中国电商平台特姆的钓鱼船。事情的起因是这样的，这个叫阿杰的男人最近迷上了来自中国的购物软件特姆。前不久他刚在上面买了个弦外机，感觉还不错，所以这天他又在特姆上闲逛，想看看还有什么新奇玩意儿。结果你猜他发现了什么？这个神奇的平台竟然连船都卖，而且价格更是让他惊掉了下巴。一艘看起来像模像样的钓鱼船只要350美元。阿杰觉得这太不可思议了，他立刻下了单，决定要好好测试一下，看看这艘来自中国的廉价小船到底是不是智商税。除了船，他还顺手买了一大堆钓鱼用的装备，准备来一次全方位的深度评测。没过几天，快递就送到了家门口，一个巨大的箱子，这就是那艘价值350美元的船。阿杰迫不及待地拆开箱子，除了船体，他还展示了这次一起购买的各种渔具，从鱼竿包到各种假饵，琳琅满目，这些也全都是从特姆上淘来的宝贝。现在重头戏来了，阿杰从箱子里拖出了那艘充气船。有趣的是，这艘船竟然还是个牌子货，叫做 Savage Gear。 阿杰介绍说，这是一家专门生产高端仿生鱼饵的知名渔具公司，他自己就有不少这个牌子的产品。能在特姆上用350美元买到这个牌子的船，让他感到非常惊喜。当他把船体完全展开后，忍不住吐槽这东西看起来像个香蕉船。不过他摸了摸船的材质，感觉质量相当不错，几乎和专业的小艇有一拼。箱子里还配了打气筒、一套船桨，甚至还有一个修补包，可以说是一应俱全。阿杰感叹，就凭这350美元能买到这么多东西，到目前为止一切都物超所值。接下来是充气环节，阿杰研究了一下这个手动打气筒，发现还挺特别，需要用特定的方式才能锁住气阀。他一边打气一边开玩笑说，这简直像是在野外露营，要是把这东西放后备箱里，随时都能拿出来玩。不过这个体力活显然让他有点吃不消，他吐槽说，要是没有这个专用的打气筒，光靠嘴吹是绝对不可能完成的。虽然过程有点费力，但效率还挺高，大概只花了5分钟，整艘船就充满了气，看起来非常酷。他对打气过程打了7分，唯一不爽的就是需要自己动手。接着安装座椅，这座椅的质量再次让他感到震惊。我真的对这东西的质量印象太深刻了，我没开玩笑，这座椅竟然是铝合金的。随着座椅安装到位，这艘350美元包邮的特姆小船就完全组装好了。阿杰兴奋地表示，这东西太棒了，不仅是名牌，船尾竟然还有一个专门的船尾板，这意味着可以安装脱掉马达，这对于一艘廉价充气船来说简直是豪华配置。而且船上还有专门固定船桨的卡扣，设计得非常周到。万事俱备，只剩下最后一件事，那就是把它丢进水里，真刀真枪的测试一番。阿杰和他的朋友阿弟决定把第一次测试地点选在一条河上，他们计划来一次长达7英里的河流穿越。2个人抬着这条船来到河边，感觉非常轻松。阿杰觉得就算1个人也能搞定。下水前，阿杰想测试一下船的稳定性，他试着站了上去，结果让他大吃一惊，他把自己全部的重量都压在船的一侧，船身只是轻微晃动，非常稳定。阿杰对这艘船的划桨也赞不绝口，长度刚刚好，划起来非常顺手。他再次站了起来，甚至觉得2个人同时站着钓鱼都没问题，这稳定性简直媲美专业的桨板。然而就在他们享受着顺流而下的惬意时，意外发生了，船只进入了一片急流区，船身突然开始失控的横向漂移，紧接着船头猛地扎向水中，眼看就要整个翻过来。好在他们反应迅速，奋力调整，最终有惊无险地稳住了船身，2人都惊出一身冷汗。经历过急流的考验，他们终于可以安心钓鱼了。阿杰再次展示了船的稳定性，他甚至在船上跳了跳，船身依旧稳如泰山。他开玩笑说，都能在这上面做晨间瑜伽了。就在这时，阿弟的鱼竿突然有了动静，一条鱼咬了钩，但很快又脱钩跑了。可没想到，他竟然又反身回来，再次咬住了鱼饵。阿弟成功将鱼钓了上来，这是 Savage Gear 船上的第1条鱼，证明了这艘船确实是个好工具。好运接踵而至，阿杰也上鱼了，而且是一条个头不小的好家伙。这条鱼力气很大，在水中不断挣扎，阿弟赶紧上前帮忙。更疯狂的还在后面，就在阿杰搏鱼的时候，阿弟的鱼竿竟然也弯了，他们居然同时钓到了鱼。We're doubled up! He's another big one! Dude, no way! It's just as big. 2人手忙脚乱，最终成功将2条大鱼都弄上了岸，这收获让他们兴奋不已。
河流探险圆满结束，这艘船的表现堪称完美。接下来阿杰要测试它的便携性，他打开气阀，船体迅速放气，然后轻松的就塞进了他妻子的 SUV 后备箱里。第二天，他们来到了一个湖边，准备进行第二轮测试。这次阿杰在船尾装上了之前买的脱吊马达，想看看这艘小船的极限在哪里。2个人加上电池、马达和所有渔具，这艘小船已经接近满载。马达启动，小船在湖面上飞驰起来。阿杰兴奋地大喊：“这速度太快了！”他依然习惯站着钓鱼，即使在船上加了这么多东西，船身依然非常平稳。他开玩笑地问：“第一竿就上鱼的几率有多大？”话音刚落，鱼竿就传来了巨大的拉力。不，它很大，它很大！抓住它，阿弟，抓住它！阿杰激动地大叫，这是一条巨物。经过一番搏斗，他终于把鱼拉了上来，一条接近4磅重的大鲈鱼。天哪，伙计们！如果你们觉得在这艘 Savage Gear 的筏子上钓不到鱼，我想我刚刚证明了你们是错的。这第一条鱼就给了他巨大的惊喜，也彻底打消了所有人对这艘中国小船的疑虑。随后阿弟也接连上鱼，两人在湖上玩得不亦乐乎，这艘小船简直成了他们的钓鱼神器。阿杰由衷地感叹，他简直不敢相信这东西的表现，他们竟然真的在里面钓到了这么多鱼。测试结束，阿杰给出了他的最终评价，唯一的槽点是那个铝合金座椅，坐久了屁股有点疼，但考虑到价格，这完全可以接受。总而言之，他认为这艘船的性价比简直逆天，市面上很难找到另一款能让2个人一起活动，还能安装脱吊马达的平价选择了。在他测试过的所有乱七八糟的产品里，这艘来自中国特姆的钓鱼船绝对是他的最爱之一。视频的最后，阿杰邀请观众在评论区留下想法，而这艘物美价廉的中国小船也彻底征服了这位挑剔的美国博主。